张淑伟去年向外界宣布分手玉兔后，在5月10日认爱同居女星谢金印，至今交往不到半年，就有消息传出两人已悄悄订婚。其实早在谢金印出席活动时就曾说过，两人以结婚为前提交往，并且两人爱的称呼为 Daddy 跟妈咪，可以说是爱的相当甜蜜。不过近日根据《镜周刊》报道指出，他们早偷偷订婚了。日前小两口一同去看舞台剧，虽然没有晒出同框照，但仍有帮彼此拍的男女视角照。然而就被发现两人的左手无名指上都戴着同款的银戒，对此谢金印也对外承认是定情戒，没错，山下众人呐、啊。而所属经纪公司的总经理也对小两口的恋情给出回应，很谢谢大家的关注，期待有美好的事情发生。Bye.